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专注分析比特币大盘，每天实盘复盘，合约胜率90%以上，全油管第一个做合约讲解的男人大镖客。现在是北京时间的1月17号周一现在是晚上的7点47分。欢迎大家继续收看我的影片。大镖客唯一的电报群连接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加入进来，这是我们的唯一的电报群连接。今天的话呢，因为一直在开车大家都知道现在放假了工作室放假了回老家，所以说我是在到了地方以后赶紧的先看一下盘面大概先做到一个心里有数以后呢，给大家做一个影片的一个录制所以说可能说时间上会晚了一点点现在是7点47分比平时要晚了一些。第二一个就是也是跟大家讲到，在春节期间，那么我也会在一些特殊行情的时候，或者是说有一些比较复杂一点的行情，我也会临时的赶紧把一些影片录制给大家所以说我们在春节期间也是不断更的这是第二点。第三一点就是在过年这个期间段，我会把我们影片当中的像这个播放列表里面呢有一个基础教学像这类的一个影片我会陆续的给大家重新的去把它做一些优化比如说有哪些地方没有讲到位的，或者是说需要新增一些什么样一些技巧的，那么我会全部的再以录制的形式把它完整的重新更新一下这样子的话能保证我们整个 YouTube 上面是不断更的这样子也能更好的让大家在春节这个期间段，那么你有更多的心思让他静下心来好好的去学习一下一些基础的一个操作。因为在整个我们 YouTube 在开播的这段时间吧，应该这半年以来小半年确实受到了非常多的一个粉丝的一个关注，而且的话呢，他们所有给到我们的反馈都是说到同样一个意思非常感谢大镖客团队能把这些非常有用的技巧分享给大家，而且是无私的，并且是免费的所以说从这一点当中的话呢，我们一直以来在2022年还是坚持免费的原则所以说希望大家也是多多的支持。如果你有幸看到我们的影片，那么也请大家点一个关注开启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影片因为大镖客我们现在的进阶群已经开到了第7期，而第7期目前为止一共是开了有27天，快接近1个月了。而在这27天当中，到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止损一单只是放假了以后可能说策略会比较少一点比如说每天能保证1到2单。因为在上周的行情大家都是非常清楚的，整个的一个盘面是比较震荡的，白天几乎没什么行情，都是在晚上的时候会有些波动所以说在这一点当中的话呢，也给大家做一个说明，我们已经27天零止损了，好吧。好，大概情况就是这样子。首先复盘一下上周星期五以后我们进阶群第7期所做到的有哪些策略。在我们发布这个影片以后的话呢，重点提示到了一个 MACD 的一个形态，这个呢给大家回顾一下，就是2日线还有5日线，尤其是5日线上面的一个 MACD 5日线上面有一个 MACD 的一个形态决定了我们后面的上半年，也就是说2022年的上半年的一些基础行情这个如果你还不熟悉了，你搞忘记了，那么你来这里在我们影片在这个位置第一步就这一步第一季度走势2020年这里 MACD 影响自己来看一下这个来关注一下就好了。然后呢发出来以后，我们其实在上方我们是有做到一个空单42700到43100有做空单的。在下午的4点32我们是提到一个方向暂时不变继续可以减仓继续还可以继续减仓的。那么这里靠近第二止盈位到了哪里？42000对不对？42000整数42000，我们上一单是在多少？看到没有？第一止盈位是42300，第二止盈位41900那一个针是插针插下去的，这是我们周五的情况。我看一下对，6点钟，这个是15号15号的话是在中午的12点31分也是发到了一个空单空单的话呢在晚上的8点47分，因为整个行情在白天是很磨的，我相信上一周这个情况大家都非常清楚的，对不对然后它磨下来以后呢，我们第一止盈位迅速的马上就到了，看到没有？42555，上面是43200，你看我们是多少？43000到43400一个是止盈位42555这已经是到了的，第一止盈位肯定到了。然后呢这一边我们再继续16号就是昨天星期天的时候，那么在10点27分那我们还是同样做到一个空单在43100到43500的时候，那么呢在下午的7点06分，不好意思我忍不住要笑，这确实没办法，横盘横的。那么靠近第一止盈位，那么然后呢又下去了，对不对这个是16号的时候，就是昨天的时候你看到没有？上去下来直接就又下去了那么继续，这是昨天晚上的时候，有人问过我他们私信有不少人问我，而且我在大群有讲过，就是可以持续再次做空只要不超过我给的那个点位再次做空。昨天晚上最高的时候应该是在43500不到你看我们的这个点位是多少？刚好是在43500附近，对不对？如果你又一次做空的话呢，今天早上起床应该是在42800，那么也就是你又赚了多少？又赚了几百1000点大概在这个地方，好不好？那么继续，这个是今天的了今天的12点43分又是给到的空单，抱歉又是给到的空单。然后呢这里面这个今天就很快了，在1点21分就下午的1点21分就已经是第一止盈位我们就到了已经都到过了。第二
是在下午的3点26分，也就是我们今天下午的时候，我们还发了一个空单啊，是在43100到43500附近啊，这里还有一个空单。而现在的点位，我们来看一下，目前为止的话呢，这个点位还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盈利啊，没有太多盈利，这下午应该比较震荡。你看这2天，应该不是应该是在这2个小时啊，我们是下午3点钟发的嘛，3点你看这里啊，大概就在这一波啊，相对来说还比较震荡啊，所以说目前来说，现在最后一单还没有太大的一个盈利啊，但是呢，现在只能说小盈利嘛啊，这个大家持续关注就好了。好了，说完这些的话呢，那么我们正式开始我们的晚盘分析。首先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日线啊，看一下 K 线形态。K 线形态当中的话呢，从日线级别当中，我们可以非常明显的感受得到，今天是周一，你看这一根线是周一，周末这个就是周六，对不对？这个就是周六，也就是说，在整体周六的时候，其实是收了一个什么十字星，对不对？其实是收了一个十字星的，而在周末这天也是收了一个十字星，所以说这两边的一个十字星2天连续收线了以后，那么整体现在目前的一个表现的话呢，那么整个这段行情就有区别于在上周之前了。因为在上周之前的连续几周，基本上都是在周末的时候有一些行情存在，对不对？这一点大家应该非常清楚。而且在日线级别当中，非常明显的，如果是我们拿这种长线级别来看，那么如果在这一波我们从这里持续看涨的一个时候，那么应该是什么？在周六的这一根线收阳线的前提下，应该是它要过哪里？过到这里多少？45000附近，应该是要到达45000附近啊，就在这根线啊，应该是要过45000附近。那么最起码还要过44800嘛，能站稳44800嘛？但是其实并没有，对不对？其实并没有。而这2天的话呢，从周五开始到周末这3天，应该都是走了一个什么持续震荡的一个行情。所以说从日线当中来看，我们并没有能得到一个非常明确的一个反弹信号啊，在日线当中是可以看得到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4小时级别，我关注一下4小时。4小时整体的一个行情当中的话呢，同样的啊，这个行情应该是依旧的。比如说像现在这一个高位啊，跟前面这个高位其实它是重叠的啊，这个是重叠的。那么整体的一个情况到这个位置以后，各位可以非常明显的看得出来，包括在昨天跟今天白天的时候，应该这一波线当中，如果它能突破这个位置啊，如果能突破这个位置，那么直接往上面走的话，那么我觉得应该行情会抬一抬。但是呢，现在的行情是一直受到这个地方的一个压制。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位置是在多少，43500附近。一直受到43500的一个压制，所以说现在整体一个目前的一个情况，上方压力比较明显的一个位置就在43500附近啊，这个是比较明显的横向的一个支持压力位啊，就在这里43500附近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一点，我们来看一下6小时的一个形态啊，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情况？6小时的话呢，我们也非常明确看得到，大概它是在多少？43500跟多少？44000啊，43500跟44000。这里是有形成一个压力位的。如果是按照我们之前插针这个位置的话呢，严格来说应该算在44300，对不对？各位还有印象吗？严格来说应该是在这个地方的啊，所以说这2个地方是有一定的一个压制的一个作用啊，一直没有上去的。那么 K 线形态完了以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有哪些趋势线。趋势线的话呢，我们还是以4小时、6小时来看啊，先从4小时、6小时，在整个的这一波52000，我们还是从52000开始。从这个位置，目前来说，我们以之前我们有说过这样一个趋势的啊，这是一个点，稍等啊。520开始啊，这里一个点，这里一个点，对不对？还有一个是之前的一个支撑，这里支撑没破，对不对？然后呢，出现一个反弹，这个是不是我们之前说的这一根线在？那么其实这根线结束以后呢，我们反过来看520，其实还有一根线，大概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大概在这个地方。而现在整个的一个行情就是直接被压制在目前的这个趋势线当中，对不对？这根趋势线当中，所以说现在整体的一个行情，它在反弹的过程当中又受到一些压制啊，受到一些压制。如果也就是说现在目前的一个情况，在这个点位啊，我们换一个白色的线，如果在这根趋势线当中，这根线不破位，那么它应该是要往下面走一走，对不对？所以说这根趋势线，那么我们来仔细关注一下这根趋势线在哪里，就在多少？42900附近啊，42900附近。因为我这个线是比较粗一点的啊，比较粗一点的话呢，那么42900，那么我们直接来看，是不是就在43000？是不是43000？所以说43000跟我们之前一直讲到的多少43100，基本上是算比较吻合的，对吧？所以说呢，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结论，43000附近应该是有一根这样的一个趋势线的一个压制的，而下方的一个支撑，那么应该就在42600附近。来，我们来关注一下，从这个地方，我发错了啊，从这个地方到这个位置啊，这里是有一根线的。那么，而我们现在能看到的，比如说我们现在目前这个位置，其实我是个人觉得的话，这里还有个横向支撑位啊，横向支撑位。来，我们把这根线全完整的把它过一下，这样一根线，然后这样子一根线，然后这个位置啊，这里有个横向的一个支撑位啊，一个横向的支撑位。所以说整体现在我们能得到的一个结果，那么也就是说，基本上你看，如果你把这根线我们延续把它延一下，是不是这根线会我们这样子来看啊？对，应该差不多。那么你自己延续来看的话呢，是不是应该非常巧妙的，它就一直围绕的是哪里？围绕的在这根线啊，在这里附近一直在夹在这里了。所以说今天下午的话呢，波动并不大，也是这么个情况在。所以说现在非常明显的43000现在是一个压力位，然后42600现在目前来说有一点点的一个支撑，而它真正的大的一个压力位，各位再给大家提示一下是在哪里？是在我们
日线级别当中上一波线了，这里对不对？我们一直在说啊，一直在说哪里？说这个地方啊，对不对？一直在说这个地方45500，还是在一个什么横线的哪里？横线的一个压力位上面啊，以前是支撑位，现在变成压力位，清楚明白了吧？啊，这是我们 K 线形态上面的东西。那么第二一点，我们首先不来看成交量，我们先来看一个什么？我们在上周就一直跟大家讲的，我们要关注13号、15号还有17号的一些线条啊，尤其是17号。17号今天是礼拜一，礼拜一的话应该是收什么？收周线，对不对？收周线的 MACD， 对不对？还有一个什么迪马克都要收啊，不是 MACD， 是迪马克。然后呢，在这里当中的话呢，这个迪马克目前来说已经出现久了，对吧？已经出现久了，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今天我们可以非常明显的看得出来，在这一根线当中，在4万附近的一个支撑，它是第一，它是前期的一个低位支撑，对吧？这一波上来以后呢，出现一个回踩支撑，回踩支撑以后再到达了我们什么前高，对不对？而现在这一波当中，目前也到达了我们的一个支撑位，而且是平行状态，所以说这个迪马克9现在出现了啊，既然出现了，那么如果是在本周有一个比较不错的反弹啊，如果是本周有个比较不错的一个反弹，那么最起码上方一个位置应该它如果能反弹到这个地方啊，比如说在49000或者是5万附近啊，我们就说这样子啊，反弹到这个位置，那么也可以说明开启了什么上涨行情，请听清楚，也说明开启上涨行情。其次，如果是反弹失败，那么它就会出现一个什么？这里是9，这里就是10、11、12、13，是不是要出现这样一个情况？那么出现这样子一个情况的时候，在迪马克上面出现13，那么反弹失败就可能看到多少？继续往下看啊，我的一个心理的预期应该就会存在4万以下了啊，就会在4万以下啊。一会儿我们来看一下，它应该是在4万以下的有一个支撑位，大概在什么地方？我们来看一看，好不好？我们这个是周线哈，周线。那么我们调整，看一下，如果是4万跌破，这怎么还没关掉啊？如果是4万跌破，那么我个人觉得的话呢，这一波现在是日线啊，日线的前面的我们看一下，这个是40500，是上次的一根线，40500是已经是达到过了，那么就得往下面看，应该就是在这个位置了啊，应该就在这个位置了。来，各位感受一下啊，第一个点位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啊，就是4万附近啊，这个是前期这一波的一个前期在这波行情当中一个支撑，对吧？这里现在目前也是支撑。那么如果是在这个地方支撑不住啊，往下面走，也就是说 TD9 反弹失败，那么应该是走哪里？走这根线，应该就要走第二根线了。走这根线，看到没有？走这根线是多少？37500附近，就要走这里了，好不好？如果你非要去讲一点的话呢，那么这里的位置的话，我个人建议，那么应该我们可以看多少？看38000上下500点，就是这么个情况。如果我们把它看到比较明确一点，那我们来仔细来关注，在这个地方是多少？37500啊，37500。如果是实体柱收线，那么就在38000附近。所以说这里的话呢，我们就还是把它看作是38000的上下500点，好不好？听明白了吗？周线的迪马克如果是反弹比较不错，那么就会出现一个上涨行情，而上涨行情的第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压力位，除了45500以外，上方有个5万，再上方还有一个多少？50200啊，这是一个上方的一个压力。第二点，如果是反弹失败，那么它就会出现迪马克的10、11、12、13，持续到哪里？持续到下一波，在这样的一个行情啊，持续到下一波，应该是在更低的一个位置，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啊，多少？因为这里级别比较大，这是周线的啊，这里就没标注出来，在38000的上下500点啊，它就会往下面，第一个先去往这里去摸一摸，好不好啊？大概是这么个情况。好，继续我们来看我们的成交量。成交量我们还是先从小时线当中来看一下，因为最近的话呢，波动其实都是在晚上，对吧？都是在晚上。如果我们严格来看，从今天是17号嘛，周一嘛，16号是周末，15号是周六，也就是说14号左右，我们就看最近几天嘛，好不好？最近几天。那么从14号当中的话呢，我们可以感受一下，从小时线当中来，各位，我们来看一下啊，从这一波的一个拉盘41700直接反弹上去的时候，你看它这里是不是有个卖量啊？这里是不是有卖量？而且在前面它也是先有一个卖量，才出现一个砸盘的。那包括后面的像这一轮，对吧？还有后面的这一轮跟这一轮。那么基本上就是说，我们能看到的就是在小时线级别，在短线级别当中，成交量基本上它是以多头的量，它是有一点占一定的优势的。但是呢，现在多头的量在干嘛？我个人感觉它在缩量。我一直还是感觉它在缩量的。那么我们这个现在我们看到是14号，我们继续往上面看一下啊，往前面看。前面看的话呢，这一波就是最低的39690的那一波，就是我们的目前的一个低位的时候。你们来看，从这里，不管它哪一根，它基本上都是说还是以后续啊，是目前来说看起来它是以多头稍微占点优势，对不对？稍微占点优势，它的卖出能量最大的也就这根线啊，最大的就这根线。其实并不是很大，但是多头虽然说占优势，各位来仔细关注一下。那么它的多头其实不管你是从这个位置下来啊，我们先不说，因为这个放量这个太长了啊，我们不说这个，我们就以现在的这一波来看，你们看一下成交量在小时线当中，我们从13号开始是不是也是在缩量，对不对？是不是也在缩量？所以说我们小时线这里我们得出一个结论，就是多头现在占一定的优势，但是呢它的量还是在缩减，它并不是很强。
那么从日线当中，我们尤其的明显啊，日线当中尤其的明显，看到没有？交易量很低迷，这个是日线啊，兄弟们，这是日线啊。后面39600的时候，连续有几根，看到没有？这里我们连续有几根，其实收了阳线的一个成交量的，其实是有的。从这一波开始的话，其实整个这一波线啊，从这里啊，整个这一波线，这个是日线，也就是说1周之前整个行情还是不错的。而这个行情的话呢，看到没有？是不是走下跌，一直在缩量？也就是说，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以前曾经跟大家讲过，缩量缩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它会怎么办？一定会有一个大的波动，对不对？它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反弹，或者是砸盘动作，不管它是红柱子还是绿柱子，这一点一定要关注。所以说现在日线已经出现了非常低的一个成交量，那么我们本周一定会出现一个大的波动的，我敢保证一定会出现的，因为下周星期一也要决定迪马克到底它是出现10还是出现1，就是反弹的那个效果，对不对？所以说现在本周非常的关键啊，在我们过年前，你看整个的成交量，这个是日线啊，兄弟们，这是日线啊，你自己来看一下，这根线已经低到哪种地步了？日线一直萎靡，一直萎靡。你哪怕现在我们你看这里是高位，对吧？这里是低位，我们就哪怕取个中间值嘛，这一段的一个波动，应该都是在最起码应该到达这样的一个位置嘛。啊，你再不济的话呢，你说到达这个位置也行啊，但是现在这几天一直缩量，看到没有？而且呈梯度型的缩量，所以说现在本周应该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波动，但是它到底是砸盘还是拉盘啊？这个现在我们暂时不清楚，因为每次到达这个极低成交量的时候，砸盘和拉盘都会配合一些消息面，所以大家尤其要关注一下最近的一个消息面啊，看一下动态啊，这个一定要留意。而且我随时也会在群里面给大家做到一个提醒，好吧？啊，这是我们成交量上面所看到的一个情况。下面我们来看我们的 MACD， 还是从小时线开始。小时线看一下啊，兄弟们又下来了，非常的抱歉啊，这个42700。看到没有？每次你们是不是特别爽的？就是我在线喊单，对不对？喊止盈，是不是？这一波的话呢，其实不是说特别理想的这一波，因为这一波的话呢，我给到大家后面的这个策略，其实是在43100附近。如果你按照上面的一个策略的话，问题倒是不大啊，42700或者是你在最高是42900嘛，对不对？在这个位置横了很久，从5点钟开始啊，一直横到现在，横了好几个小时。所以说，如果你是在42900附近进的，那么你现在这里的话呢，啊，一个400点，一个利润还是空间还是可以的。啊，如果你是按照完整的策略进的话呢，这一单应该你是没有进场。所以说，这个我们有一说一，因为我们是43100啊，43100，因为现在行情的话呢，怎么说呢，太震荡，而且今天是周一的话呢，应该会有一个，应该说老美要上班，应该会有一个行情存在，好吧？好了，我们先不说这些，我们先继续啊。MACD 当中，首先，半小时这里，刚刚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啊，平时我们不看半小时的，这里已经出现一个时差了，好不好？啊，这里是出现一个时差放量，小时线是2次开口向下，应该算3次了，1次、2次、3次啊，一直没有金叉成功，好不好？那么2小时也是时差。4小时时差，6小时现在刚刚形成一个时差啊，小时差看到没有？刚刚形成了啊一个小时差。那么12小时现在还在金叉过程当中，也就是说，短线目前来说，在 MACD 上面的表现现在是震荡下跌啊，现在是震荡下跌。12小时现在是金叉，日线看一下，日线现在 MACD 现在金叉应该还在继续啊，应该还在继续，但是这个日线的金叉它并不是特别的乐观，为什么呢？来，各位看一下，整个这一波线它没有像之前这么坚决，直接上去了这个量能，对不对？现在的话呢，它很微妙、很微弱的，应该说很微弱的这样子来了一下，而且你看这根线。如果是一般情况下，像这种死叉应该是直接拉到上面去，也还不好看，对不对？如果是我们直接这根白色的线上穿金叉这样子上去，它这根线距离两根线的距离会比较远一点，反而不好看，对吧？但是现在你们自己来感受，这根白色的线它基本上很容易贴着这个贴着黄色这根线，所以说两边在 MACD 上面 MA 线跟 CD 线这两根线就变得什么比较焦灼啊，这就是逐渐的会成为一个焦灼的一个状态。但是呢，日线毕竟它还是在金叉的过程当中，所以说金叉的效果应该还是在延续的啊。这个是我们的 MACD， 我们继续往后看。2日线看一下，2日线现在的话呢，这就是我们值得比较关注的一个地方在。2日线现在也是出现了一个2次放量开口，但是已经逐渐的在收线啊，已经逐渐在收线。所以说整体现在的一个情况，我们特别关注的，除了短线的一个震荡下跌以外，现在刚刚效果已经出来了啊，震荡下跌。但是最关键的还是要关注2日线级别，它能不能形成金叉？2日线级别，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延续的话呢，应该是在20号，最多应该在22号，最多应该在22号这里。最多，我个人感觉应该就会收线啊，应该就会收线，看它能不能收成金叉。如果它能在这个位置能形成一个金叉，那么我个人感觉反弹的效果还是蛮强的啊，蛮强的。而且的话，如果在这里当中的话，我不得不提醒各位啊，我们先不说这一波线啊，我们先不说这里的金叉时差这样的一个情况。首先一个上方的一个压制，在前段时间的时候，各位还记得吧？我记得应该是在52000附近，就是52200多，对不对？就在这一波，我把这根线给大家标出来，因为我这个是2日线啊。就是上一轮的最高的一个反弹应该是这个位置，对不对？就是我们的一个重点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还有印象吗？最高是达到52000，我们就从520空下来了，对吧？有印象吗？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是在这里形成一个金叉，比方说在后面的20号或者是22号左右形成一个金叉，而且这个金叉能带来当时在这个金叉之前它能带来当时的一个行情反弹在哪里？反弹在这个位置，
就在我们交叉的这个位置，在这儿。如果在这个位置它能形成一个上方反弹行情到52000以上，并且 MACD 两日线形成一个金叉，而且是在20号之前，或者最多应该到22号之前，那么我个人感觉整个行情应该还是比较偏涨啊。大级别当中在 MACD 这里就会看涨，当然这个是理想状态，因为毕竟现在两日线这里还没有收线，各位看清楚，毕竟这根线还没有收线的，这个只是理想状态的，好不好？因为上方的这个 TD9 在周线当中，我们在下周星期一就要确定，所以说本周的行情为什么就会变得比较关键，就这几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它能决定了在过年期间的一个行情到底是涨还是跌，好不好？好，这是我们 MACD 上面看到的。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均线啊。说到这里，我顺口再跟大家强调一下嘛，5日线级别当中啊，我再跟大家强调，我怕大家搞忘记啊。5日线级别当中，在上周星期五的时候，给大家有提到了，整个这一波线上来，对不对？这一波线上来，跟这一波上来以后呢，跟这一波上来，这是不是大家都是一致的？行情是一致的，对不对？但是各位看清楚，在这个高点到下方的这个高点，这个均线当中的话呢，从这里下来，那么这根线当中，我们现在在上方啊，我们在上方，从这里基本上其实6万多到6万9，关系倒不是太大。所以我们看下方的这个均线啊，下方这个均线，第一波均线在这个位置。看到第一波均线在这个位置，如果是现在目前来说，这个均线，我们的这一轮均线，它能收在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啊，能收在这个位置，也就是说 TD9 能配合，因为这5日线嘛，对不对？5日线我们先不说嘛，5日线它如果还是能配合一下，那么9这里是看清楚9、10、11、12、13，也就是说5日线现在正在收13，5日线收13以后，如果是出现反弹，那么这根均线的快慢线，这根线是不是就应该往上面收，对不对？往上面收的话呢，应该会出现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反弹。如果这个反弹超过这根线，超过我们现在鼠标所在的这个趋势线啊。就我把这个线给大家改一个颜色，如果它超过我们现在的这根线，那么反弹的个力度应该是会达到我们甚至于更高的一个预期。但是如果这根线它没有反弹，它是出现什么？继续往下跌，并且的话呢，它这里平行的是在这根线当中，如果它超过了甚至于下方的这根线，那么不好意思，继续往下面去震荡啊，继续往下面震荡，可能我们就要看这样子更低的一个位置，这里是多少？2万多了。所以说 MACD， 你说5日线这个重不重要？重要啊！这个完了以后的话呢，今天顺口再来看一个东西啊，是在我们 TD 当中，我们把这个取消掉，我们看一下5日均线啊，看一下5日均线，5日线上面有没有？这里出现了9、10，它并没有出现10，这是1，这里又是1、2、3。各位，这里如果是这样子走法的话呢，如果是今天这根线收线，下一波我们看一下是多少？18号就是明天，明天早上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出现了迪马克4，还是出现了1？这里要留意啊，各位留意，这里如果是出现1，可能说反弹会有一些啊，可能反弹会有一些。如果这里出现了4，那么持续的应该还会继续震荡，要么继续往下面去震荡，继续往下面走一走，好不好啊？这是我们 MACD 上面所看到的一个情况。继续啊，我们看均线。我们从日线当中来看，把这些均线打开。均线的话呢，目前为止的话呢，上方受到了一些压制啊，在 M15上面，并且日线白色的线现在还在收线的过程当中，对不对？还在收线过程当中，那么上方的一个压制就是在多少？4300031啊，43001跟我们前段时间一直说到的这根线的一个压制是不是非常巧合，对不对？43001。第二个压制呢是在44000，第三个压制的话呢45700多，跟45500有区别没啥区别，就那么100-200点区别。所以说整体目前的情况，上方的一个压制，第一个43001，第二一个44000。第三一个45500附近啊，你要准确一点，你看上方无所谓了，大概这几个点位跟我们之前的压力位是保持一致的。但是我们现在来看我们的一些支撑呢，支撑现在目前来说的话呢，在2日线当中，现在应该是支撑在这里42500附近，对不对啊？果然是在这里42500附近，这个白色的5日均线，它的2日均线上面往后面看一个级别就看得到。那么上方的这个45500，所以说现在我们把整个区间就会变成多少？变成只要42550支撑的话呢，那么它就是在42500到45005之间3000点来回波动啊。目前来说2日线目前现在还撑在这个地方的，这是我们的一个 MA 移动平均线啊。下一个啊，我们继续来看，我们来看布林线。我们从布林线上面来看一下有什么感受。布林线先从小时线的开始，小时线中等偏下，这里来来回回的一直现在处在中等偏下的一个位置，看一下它的支撑在多少？42800啊，压力中等偏下。这个也是的，继续我们看4小时测试过一次，中间的位置在42900啊，就43000附近。6小时看一下，我们先全部把它过一遍啊。你看也是在42900，12小时这里有个支撑是在多少？42500。日线压力啊，压力是在44000，也就是说现在在12小时之前有个非常重的一个压力是在43000附近，有个非常重的压力。那么支撑的话呢，大部分就支撑在多少？42500附近。至少就说在我录制的影片这个阶段，基本上都是在这里，果然是在42500附近支撑，对吧？43000这么有一个强压啊，在布林线上面，在短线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一点。那么2日线、日线这些基本上没什么看的，对吧？一直都是在中等偏下，持续的在中长线当中还是看偏空的指标多一些啊。这是我们的布林线。下面我们看 KDJ，KDJ 我们还是从小时线开始啊。
看一下小时线，小时线的话呢，现在是处在一个比较高，不能说太高啊，比较高的，现在有形成死叉的一个趋势。2小时看一下，2小时现在是快死叉啊，也是这么个情况。4小时看能不能收上去啊？4小时这根线，你看好横啊，从这里到这里一直横。我看一下15号开始啊，一直在这个价格。6小时死叉，12小时也是一个死叉。看一下日线现在有一点点啊，2日线金叉，3日线，5日线。那么也就是说，在 KDJ 当中，我们能得到一个结论，就是目前来说应该还会有一个震荡，因为各位可以看一下12小时当中，这里它并不是很明确的，对吧？那么6小时这里是一个死叉，4小时这里又要快形成金叉，还有2小时这里马上又要死叉，但是万一它拉上去，这根线又得往上扬，所以说多跟空目前来说一直在比较焦灼，它在交战，所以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应该还有一个震荡啊，但是我们的中长线还是提示的是买入，还是提示的买入，所以说如果是再一次下跌的话呢，我个人建议啊，你如果想补仓的，你还可以补一点；你不愿意补仓的，那么你就不补了啊。作为一个长线拿着的人，你就可以选择不愿意补，你可以不补，没关系的，因为现在这里还有一个震荡的一个行情。这是我们的 KDJ， 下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RSA 小时线，我们一个个还是全部把它过一下啊。这里的话呢，小时线现在是震荡啊，它一直在观察区震荡，2小时震荡，4小时震荡，6小时震荡，12小时看一下，12小时也是日线啊，日线会有一次往下走的一个机会，为什么呢？日线这里看到没有，它并没有破掉这根线，看到没有，这里并没有穿上去，所以它应该还有往下走的一个机会。看2日线也没有，3日线啊，3日线现在也有这种趋势，也就是说现在在 RSA 当中，我们能得到的一个结论，看得出来的是，短线当中啊，中短线有一个震荡下跌的一个机会，它应该是有震荡下跌。如果是震荡下跌以后的话呢，应该它会配合一些指标，比方说像日线啊，它会出现一个再次反转啊，还有后面的前几个小级别应该都有一个什么向上再次到达买入卖出区的一个意图啊，应该都会到达一下。你看4小时也有这种情况，2小时的话现在往下走，2小时现在在观察区啊，一直往下走，但是整个这一波当中，它现在出现一个小抬头，只要是这根线往上面抬一抬，那么这个趋势应该就会打破一下。看一下小时线有没有这样现象，小时线现在也是有一点，但它一直没有往下走，也就是说现在下跌一次以后，它再次震荡下跌以后，如果你想补仓的，那么可以补一点；你不补的，那么你就不补啊。这个是对于长线的一些投资者、交易者啊，在 RSA 当中，现在整体目前来说的话呢，应该是会有一些反弹，但是反弹力度我们还是要取决于哪里？取决于 TD9啊。我们来看一看，反弹应该是还会有一些的。继续往下，我们来看一个 SAR 目前在43000，现在有一个比较重的一个压力啊，比较重的一个压力在这里有一个。我们再往后面看，2小时卖出，4小时卖出，6小时卖出，12小时看一下，12小时现在有个买入支撑在多少？42300附近啊，42300附近，这是有个买入的，看到没有？这里有个买入。然后日线看一下，日线也没有，看一下2日线、3日线、5日线、周线没有。那么现在就是说42300附近是一个买入线的一个支撑啊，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42300。现在之前我们的支撑是多少？42500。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如果是破位，那么就会变成什么？变成由买入转为卖出啊，由买入转为卖出，就在我们12小时线这里啊。所以这个支撑各位记清楚，42300、42300、42400附近啊，就在这根线42388，你就把它记成是42400。稳健一点就看我们之前看到的一个压力位比较契合的42500，好吧？42500、42400这里如果再次跌破，那么就会转变为卖出啊，所以这里是有个支撑位在这里的啊。所以说我们今天如果把整个局面重新的把它过一遍，把所有指标过一遍以后，现在目前给到我们的提示，从成交量上面可以看得出来，上升的一个目前它的反弹的一个效果还虽然说有一些，但是非常的弱，对不对？它的量能都非常的弱，尤其是从周末开始的这2天，大家非常明显，虽然它反弹有些时候很快，但是始终在上方，比如说在43500附近，它就没有突破过，对不对？各位是不是有这个印象在？一直没有突破过，所以说现在虽然有一定的一个上涨的一个指标，比方说像2日线的 MACD 啊，我再给大家巩固一下，比方说2日线啊 MACD 这些啊，虽然说它有一些上涨的一个指标在，但是我不得不提醒大家小心诱多啊，小心是诱多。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一定是要判断一点，就是必须是要在日线级别能站稳多少43500以上，我觉得它这个风险才能相对来说能解除。只要它站不稳43500，我觉得就有可能是什么诱多啊，我就觉得有可能会是诱多啊，所以这里大家要注意啊。而且如果是下方，我们现在这个位置42700，现在是目前这个位置，在 SAR 上面啊也标注出来，非常明显了，在12小时这根线上面会出现一个什么42400啊，会出现一个42400这样的一个支撑。如果是42400它跌破了
啊，就这么几百点。如果是继续跌破，那么我可能下方我们可以看到多少？可以看到41500附近啊，我们可以看41500附近。如果是41500继续跌破的话呢，那么我就觉得还得真正的底马克就会变成什么？可能变成10、11、12、13，继续往下走一走，就跟我们之前看到多少下方38000上下500点，就可能走到这个位置啊。说这个是我们目前来说今天所给到大家的一个判断。好了，今天的分析的话呢就到这里。我是专做合约讲解的大镖客。如果你感觉我的频道有价值，请订阅我的频道，并且一定要开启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再也不会和行情擦肩而过。如果你能在影片下方点赞和评论，也是对我的一个认可。大镖客唯一的电报群加入方式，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也可以通过 YouTube 的频道主页下方我们会有一个连接，那么进入进来。那么这个连接是在哪里呢？我今天跟大家讲一讲。连接的话呢，就在我们 YouTube 主页的这里啊，这里就有一个连接，好不好啊？你可以点击这个连接加入进来。今天是周一，但是我们接下来都是在过年这个阶段了，兄弟们，今天都18号了啊，17号了，明天就18号了，还有11天、12天就怎么样？是不是就要过年了，对不对？我们就除夕夜了。所以说接下来的时候呢，我会延续的，如果是没有什么特殊情况的话，那么我会继续录制下去，直到就是说我们在这边我确实忙起来的时候，那么我就会调整。到时候我其实在上周的时候就有通知过到大家，对吧？但是呢，我们影片一直不会断更啊，一直会更新下去。好了，今天是周一，那么我们明天再见。